哎，来来来，哎，看这里，你看，这上面有水吧？啊，把这里的水运到田里去，自可解除旱情。活佛，这点水不是杯水车薪吗？哎呀，求雨是为了解旱情，借水也是为了解旱情吗？只要有水，管它大小呢，救火一片是一片，排忧解难全凭此心呐、啊，信不信由你了。哎，不是说求雨吗？怎么叫咱们接水呢？啊，哎，水滴得快了，哎，真的。乡亲们，济公活佛说的没错，抗旱救田得靠我们自己动手啊！快到村里把桶瓢盆拿来，接水救田呐！快去，快去呀、啊！快，快去拿盆子拿。小心，别洒了，别洒了，一滴都不能洒，一滴都不能洒。快接水去呀！接水，接水，快接水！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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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接水！大家多多浇水，多多浇水啊！多浇点啊！好，把土踩实点，踩实点啊！哎，为了有个好收成，大家要多浇点啊！哎，多浇点，够了，多浇点，多浇点啊！哎，来，多浇点。下雨了！下雨了！不好意思，菩萨保佑，再保佑，快下雨吧！菩萨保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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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菩萨保佑，多谢佛祖，多谢佛祖。